谢谢谢谢谢。爆料公司给我这个机会，可以上台领这个意想不到的奖，然后从来没有想过自己可以当大家心目中的女神，所以也很谢谢网友的支持。那未来在自己的工作领域上也会继续努力，希望网友可以继续支持我，然后可以不吝啬给我指教跟批评，那我都会继续改进。谢谢大家，谢谢，恭喜。按照你的风格，让他深刻下深刻印象。C 三厅座位并发你。Hello， 可以说话了吗？可以。现在台下的雷们，我出场，我今天这么时尚，怎么尖叫声这么小声呢？完全没有水准。好，谢谢谢谢。知道其实我得到这个奖，我真的 very exciting right now。Me too, me too. I'm happy to see you. 就是 you are my idol. This is my title. Go on. 反正 anyway 就是得到这个奖呢，就是谢谢，就是有这个镜头。Go on。 谢谢金鱼奖，然后得到这个奖项，就是觉得怎么会得这个奖项呢？因为我就是在网络上被攻击得很惨，所以在这边证明娘炮也有影响力，娘炮也可以当明星。 So see you next year, bye。平时相逢在空中，今日受奖也感伤，暗赞支持最好用。哎，破相过年一个吼，我这叫要四过年啊，对不对？我拢是，我拢推动本土的五个文化，台湾话甲河南话。在公司最牛逼的用完多用，从李白的下江南找八百里程，你听看没啊？台湾话正讲是牛逼的用完多用，折返个底线，你别走。朝夕明月，彩云间。千里江陵，一里还，两岸猿声，啼不住，轻舟已过万重山。虽然用政治，但是推动咱台湾优美的语言，会当甲大家再相会，一起进步。希望甲大家在空中再相会，感谢大家，谢谢，感谢。来，谢谢。